总价40多万。拱北口岸、青茂口岸，你的专属口岸，还有高铁站都在你楼下。所以这里有无限的租屋市场，高达6%的租金回报，安在家中坐等收钱。楼下就是6000平购物中心，还有周边围绕着5大商圈，喝咖啡、逛超市、按摩店、中日泰，总有一家在你旁边。美食天堂，想吃就吃，不想出门搓搓手指，外卖到家。24小时活力大都会，连台湾最受欢迎的夜市，这些全部都是你建案的配套。新葡京、澳门塔、濠江烟火景尽收眼底，总价40万就可以享受精彩惬意生活，5分钟到澳门，飞机往来台湾超级方便哦！喜欢的朋友赶紧联系秋宝吧。